Hello， 大家好，我是杜佳宁。19年，我有拿到过世界冲煮大赛的世界冠军。我刚开始接触咖啡行业是在2010年，那个时候就在北京的一个咖啡店开始兼职，到今天为止已经入行第10年了。10年前，那个时候精品咖啡这一个概念在国内才刚刚开始，比如说浅烘焙啊、单品豆啊，类似这样，在当时其实是很新颖的一个东西。我从学校毕业以后，家里人其实当时是有帮我安排好工作的，他们是希望我可以做个会计，女孩子比较稳定一些嘛。但可能就是那个时候我自己开始发现咖啡这件事情是我真的很喜欢的一件事儿，我就把他们介绍给我的工作辞掉了。然后其实这一个举动，我和我爸有好长一段时间吧，都有没有办法化解的那个矛盾。他们对于我的职业在态度上有一个明显的转变和认可，是我在拿到第2次中国冠军之后。15年的国家赛冲煮赛是中国第1年开始引进去承办，当时的同事阿光拿了全国冠军。我们就发现有好多的比赛当中的想法萃取的很多逻辑，我们还是希望可以再深入一些，所以我就当了他的下一个接力棒，就参加了接下来的16年的冲煮赛。我第一次参加世界赛在都柏林，2016年那一年的世界赛，我拿的成绩是第15名。当时打比赛准备了非常多复杂的器具想法，装这些器具的行李就有整整4个大的箱子。印象比较深的就是那一年世界第2是一个芬兰的姑娘，她打世界赛所有使用的咖啡豆和水都是她门店每一天在用的东西。上场之前还在后台跟我们去借咖啡的手冲壶，当时觉得这个好像有点太随性了。可是最后这个成绩出来的时候，其实我们就在想说这个差异到底是在哪儿。现在再回头去看，其实他们在门店所接触到的所有的咖啡豆，他们的日常营运已经处在一个非常成熟的状态了。可能他们看起来很普通的这些准备和咖啡，真的到了世界这个赛场上，仍然是处在一个比较领先的这么一个水平。开始准备世界赛比较大的一个改变是在2018年，我去准备巴西的世界赛的时候。赛前的3个月开始去准备整场比赛的流程、台词，准备比赛豆，测试曲线，挑选合适的音乐，然后需要去挑选匹配的咖啡豆，去打磨它的烘焙以及冲煮的萃取参数。这里边其实包含了所有的跟化学、物理、地理有关的很多其他学科的这些知识，其实都是咖啡师需要涉及到的部分。除了自己去准备所有的专业领域的备赛和打磨以外，就是请美国的这个教练 Holly 帮我做了很多在展演和台词部分的梳理，完善了我整个流程的完整性。最后1个月的时候就是密集的练习，是没有休息日的。最终那个流程练习出来，基本上走了200多遍完整的流程。冲的咖啡1天100杯，这1个多月就3000多杯。在巴西的那一场比赛是拿了世界第8名。18年比完赛，从场上一下来，我整个人就心态就崩溃了。我觉得我好像突破了所有我能突破的极限了，但好像就止步在这个地方，觉得哎呀，好像是不是我就只能是这个样子。我差不多给了自己1周的时间去考虑要不要继续比，直到说有那么一个节点，就是我突然会觉得，如果我不再比的话，有可能就真的是我的一个遗憾了，因为我不确定下一次再有这样一个机会和状态是什么时候了，不如就
再试一次。我也花了很长时间去想，就是究竟自己做什么可以真的去帮到这些咖啡师的群体，甚至说整个中国的咖啡行业可以做一些什么。所以今年开始，我也开始去尝试去做培训这一个领域的部分的工作，还是希望可以把自己的在过去几年在赛场上所有积累的这些经验啊、知识啊，可以真的拿出来去分享给大家，可以真的帮助到大家。